海玲，这束花送给你。陆总，我不喜欢花束，请你下次不要再送了好吗？我觉得空着手过来不好看，就买了束花，不贵的，很便宜的，你不用有心理负担。陆叔叔，你为什么给我妈妈送花，不给我送花呢？我很喜欢花呀。洋洋，是陆叔叔疏忽了，下次陆叔叔也给我们洋洋准备一束花。杨洋的视线在陆东明和妈妈的身上来回转，有点懂又不懂。妈妈，我想跟小姨通电话。你小姨刚把你送回来，你又要和你小姨通电话了？我就是想和小姨通电话。海玲拿他没法，掏出手机递给他。你小姨忙，你别和你小姨聊太久。杨洋接过手机后，抱着手机躲进房间去了。杨洋越来越古灵精怪了，跟他小姨通电话还要躲进房间去。陆总，我跟你说的很清楚的了，我现在不考虑嫁人，对陆总也没有想法。陆总老是过来，让我很难做的。海玲，我不要求你现在就接纳我，我也不逼你，就是想看看你，你不用有心理压力，你喜欢我就接受我，不喜欢我们就这样做一辈子的朋友，不用管我妈说什么，我妈做不了我的主，你也别想着办理，更不必离开管城。不是我的问题，我不会牺牲那么多的。姐，怎么了？小姨，是我，洋洋。是洋洋呀？洋洋自己打电话给小姨的吗？是的，我跟妈妈拿了手机，躲进房里和小姨通电话。洋洋想和小姨说什么？小姨，陆叔叔又来了。陆叔叔不是天天都去吗？是天天来，但是爸爸跟我说，陆叔叔是来和洋洋抢妈妈的。爸爸说只要陆叔叔来了，就让我打电话给他。小姨，你说我要不要打电话给爸爸？洋洋觉得陆叔叔是来和你抢妈妈的吗？陆叔叔上次和我说，他是来加入我和妈妈的。陆叔叔不是坏人。既然洋洋觉得陆叔叔不是来和你抢妈妈的，就不用管你爸爸说什么。爸爸为什么要那样说？你爸爸是心理不平衡，你不用管他，只要你和你妈妈不讨厌陆叔叔就行。陆叔叔对你好不好？好，很好。陆叔叔对洋洋那么好，那么喜欢洋洋，他怎么舍得抢走洋洋的妈妈？所以相信你陆叔叔，他只会和妈妈一起疼爱着洋洋，不会和洋洋抢走妈妈的。小姨，那我不打电话给爸爸了。爸爸总是说陆叔叔不好，说陆叔叔是个坏蛋。洋洋，你渐渐长大，要慢慢的学会自我辨识好与坏。你爸爸对一个人的评价不一定是真实的，他会带着他的私心去评价陆叔叔。你不用管你爸爸说陆叔叔怎么坏，只要你觉得陆叔叔是好人，对你和妈妈都很好就足够。我也是这样跟爸爸说的，我说陆叔叔不是坏人，爸爸还很生气的样子。小姨，我不打电话给爸爸了。小姨，没事了，你忙吧，我挂电话了。此时陆东明的手机响了起来。陆东明，你又去哪里了？有事吗？我问你去哪里了，妈就在你公司，在你的办公室里，上班时间你不在办公室，不在公司，你跑到哪里去？别告诉我你出去谈生意，你的秘书都还在这里，你是不是又跑去找海玲了？妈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海玲不适合你，她是个离婚女人，她还有个3岁的孩子，那个孩子还是儿子，你乐意帮别人养儿子，妈不乐意当便宜奶奶，你帮别人养大儿子，还要给他买房买车，娶儿媳妇，人家的亲爸什么都不用出，还会笑你是个大冤种。陆东明，管城那么多年轻漂亮的姑娘，你随便挑一个不比海玲好。我的事不用妈操心，我的人生我做主，我不是我的哥哥们。你忙吧，我走了。我送太太下楼。不用了。陆总，你母上大人可能去找你了。海玲，我还有点事，先走了。陆总去忙吧。洋洋，我们换一个地方住好不好？妈妈，我们为什么要换一个地方住？洋洋9月份要上幼儿园了，这里离洋洋上的幼儿园有点远，我们就搬去离幼儿园很近的地方住着，那样方便妈妈送洋洋上幼儿园。好。这边海玲让房产中介帮她找房子，那边的陆东明刚走出公寓大楼，就看到母亲来了。东明，走，跟妈走一趟。去哪里？妈在来的路上跟你芳姨聊了聊，你芳姨认识有合适的女孩子，介绍给你认识，你现在给我相亲去。妈，你要我说多少次，我的婚姻我做主，不需要你和我爸插手。陆东明，我也告诉你，我说话算话，除非天下红雨，否则我都不会同意你和海玲在一起的。你看看你做了多少事，海玲心动吗？她不心动，她不喜欢你，你老是纠缠她，她嫌烦得很。如果不是碍于你和战印的好友关系，说不定海玲连门都不会给你开，还会放狼狗咬你呢。天涯何处无芳草。
你何必单恋一枝花？妈承认海玲是不错，可她不适合你。我就喜欢海玲，她现在不接受我没事，我愿意等，只要她一天不嫁给别人，我都不会放弃的。1年也好，2年也行，甚至是10年，我都愿意等她。10年后你都快50岁的人了，让我等到头发花白，我都愿意。你真的是想气死妈？清明好上坟，陆东明，就算你能成功的娶到海玲，妈不喜欢这个儿媳妇，你们婚后也不会幸福的。妈肯定会常常鸡蛋里挑石头，找海玲的麻烦，在你们夫妻俩制造各种矛盾、误会的，除非你能跟我断绝母子关系。妈，我把丑话都说在前头了，你若是能与我断绝母子关系，我就再也不管你喜欢谁，追求谁。陆太太说完，转身气呼呼的走了。陆东明也被母亲气得不轻，于是打电话给战印和苏南，约他们俩现在出来喝酒。战印，老陆有没有叫你出去喝酒？他受什么刺激了？打电话叫我出去喝酒，都不给我拒绝的机会就挂电话了。我还在婚嫁中呢，他也来打扰我。战印，你有空不？你陪他去喝2杯吧。我要去宛城中学陪我老婆去。刚刚也给我打电话了，也是不给我拒绝的机会就挂电话了。不用问，准是他追求我姐时，又被他妈妈阻拦，母子俩肯定又闹了一回。你大姨姐不是没答应老陆吗？她都说了，她不喜欢老陆，对老陆没有半点想法。陆太太这样折腾有什么用？就因为我姐对东明没想法，她才折腾，希望能让东明死心。喝2杯就喝2杯吧，我们也劝劝东明，放手吧。东明是什么脾性，我们都清楚，越是阻拦他，他越是不放手。他骨子里头有着叛逆，除非是他自己愿意放手，否则我们谁也劝不动他。你要是分不开身，我去吧，我去陪陪他。小军在书店里，我安排了保镖保护他，我也没什么事，一起去吧。忙完了？还没有。怎么了？东明约我和苏南出去喝2杯，我向你请示一下。你想去就去，不用向我请示的，只要你没有喝醉就行。无端端的，陆总怎么约你们俩喝酒？他又和陆太太吵架了？估计是。能劝陆总放弃吗？陆总是挺好的，但陆太太反应激烈，始终无法接受我姐，而且我姐也不想和陆总发展下去。但是陆总并不放弃，他和你又是铁哥们，我姐又不敢太过分。我和苏南刚刚也在讨论这个问题，感觉希望不大。海童不说话了。这个时候，他收到了姐姐发来的信息。姐发来的信息？姐说什么了？你表情好严肃。我姐现在搬租房，她临时灵感的找到了新的租房，搬到东山小区去，那里是高档小区，安保级别高，没有出入卡不能进去，除非是小区里的住户带领着才能进去。搬租房不一定能避开陆总，至少能把陆总挡在东山小区外面。战印听完后，表情一言难尽。战印，你别告诉我，东山小区是陆氏集团开发的？是东明公司开发的楼盘，卖的七七八八的了，入住率也很高。旁边的东山别墅区和东山小区是一起开发的。东明在东山别墅区里给自己留了一栋大别墅，小区里的人不能过别墅区，但别墅区里的人可以过来。那里的安保级别是很高，东明请的安保人员都是经过严格训练的，绝对合格的安保人员。我姐这样岂不是自投罗网？姐想换租房，我给她安排在我们战士的地盘上，姐更安全一点。你跟姐说退租，不要搬去东山小区了。陆总问你的时候，你能守口如瓶吗？当然，就算东明查到了，我也不会承认是我安排的。我那么忙，哪里会管公司开发的小区房子租给谁这种琐碎的事？东明也未必能查到。只要我不让东明查到，东明就查不到。我现在就跟姐说。海童打电话给姐姐，把东山小区是陆氏集团开发的楼盘告诉姐姐，让姐姐不要租那里的房子。彤彤，你和战印说，千万要保密，不要让陆总知道。姐，放心吧，他敢在我面前说出来，就不会出卖你的。那麻烦战印帮我安排一个住处，你跟他说房租要照收。行，我跟他说照收你的房租，不过收便宜一点。姐，我会房租照收的，你放心住吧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不用那么客气。有妹夫的安排和帮助，在战印离开公司去陪陆东明喝酒的时候，海玲也迅速的搬了租房。东明，吃点菜吧。东明，也喝碗汤吧，你一来就不停的喝酒，空腹喝酒很容易醉的，你也别喝太多，万一酒精中毒了，我和战印都得为你负责呢。我心里烦。东明，别再喝了，你已经喝了好几杯，这种酒喝的时候没什么感觉，后劲很强的，你很快就会醉。战印，我羡慕你啊，也羡慕苏南，你们都比我好。东明，我姐她不想和你发展下去，她现在是真的没有在家之心，你放弃吧，这样下去痛苦的人是你。是呀，我看海玲姐是真的没有这方面的想法，你的追求带给她很大的困扰，阿姨又不同意，你最重要的家人都不看好，你放弃吧。
我追求海玲的时间才多久？要是有10年8年了，海玲还是不接受我，你们劝我放弃还说得过去，我这才刚开始，你们就劝我放弃。是，我知道我走这条路很难走，但不管有多难，我都要走下去。我妈那里早晚会妥协的，海玲那里，我相信水滴石穿，总有一天海玲也会接受我的。战印看着他，心虚得很。陆东明拉着2个好友唠唠叨叨了好久，直到他真的醉了，由苏南送他回家。战印要出席活动。老公，看你有心事的样子，怎么了？彤彤，我总觉得对不起东明，我想明天东明就会找到我，你说我该怎么回答他？陆总不是喝醉了吗？喝醉了，明天起来头都会痛，估计不会去找我姐吧？早晚都会来找我的。哎，也不知道他们俩什么时候才能有个结局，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，有个结局，我们也不用左右为难了。老婆，睡吧，不想那么多，顺其自然吧。隔天中午，陆东明才清醒过来，看到父母都在沙发上坐着，陆东明的心情一下子就不好了。东明，你醒了，饿了吧？可以吃饭了。爸妈过来是想劝我放弃的吗？如果是这样，你们不用开口了，我不会放弃海玲的，我就是喜欢她，就是想娶她。陆东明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你想和海玲在一起，先跟我断绝母子关系，你不再是我的儿子后，你想娶谁就娶谁。老婆，陆东明与母亲对视良久，猛地扭身就走。陆东明，你去哪里？又去找海玲是吧？人家都不喜欢你，你还要厚着脸皮贴过去，你给我回来！老婆，你慢点，别再追了，路上这么多车，很危险的，你这样追赶着，儿子会出事的。你闭嘴，别说话。陆东明的车子追尾了。战印东明出车祸了。什么？他在哪里出了车祸？他撞别人还是别人撞他？伤势如何？在凤凰别墅区附近的路段，是他追尾了一辆大货车，伤得很重，特别是他的双腿，不知道能否保住。东明现在在哪间医院？我马上过去。人民医院。不去管城中学了，去人民医院，快点。陆伯伯、伯母，东明怎么样了？还在抢救，双腿的伤势最重。东明会没事的，他不会有事的。此时战印手机响了。老公，你不是说要过来陪我一起用餐吗？酒店那边已经把你点好的饭菜送过来了。彤彤，我不过去了，饭菜送到后你自己吃吧。我这边我在医院，东明出了车祸。怎么会出车祸的？是你和陆总一起的时候出的车祸吗？你们俩又去喝酒了？难道酒驾？没有，我们今天没有喝酒，昨天喝了酒，我们都没有开车的，怎么回事？我现在还不知道。苏南通知我，我就马上来医院了。东明现在还在抢救中，说是双腿伤得最重，不知道能否保住双腿。我现在也忙完了，关上店门，我也去医院。你开车慢一点。我让保镖开车，你也别太担心。陆总吉人自有天相，不会有事的。会没事的。彤彤，你吃点东西后再过来。小姨，洋洋，妈妈呢？叫妈妈听电话啊。小姨，你不是想我的吗？我想小姨了呢。小姨，我和妈妈搬了新房子，你要不要过来和我们一起住？我想和小姨还有妈妈一起住。洋洋，小姨现在有急事要跟妈妈说，你先把手机给妈妈。彤彤，什么事？姐，陆总出事了。他出什么事了？战印说他出了车祸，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还不知道，伤势很重，现在还在医院里抢救。我正在去医院的路上，当初姐出事的时候，陆总也是跑上跑下帮了不少忙，还在医院里守了姐1个晚上。我觉得这件事不能瞒着你，跟你说一声。我现在就去医院。姐，你决定去医院的话，我现在就拐道过去接上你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开车过去。那姐开车要小心点。洋洋也带着去医院吗？带着吧。洋洋，我们现在得去医院一趟。你陆叔叔出了车祸，我们去看看他。陆叔叔怎么样了？陆叔叔不会有事的吧？陆叔叔不会有事的。医生，我儿子怎么样了？伤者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他的伤势主要在双腿上。经过我们的抢救，他的双腿是保住了，但是后续需要很长时间来康复。若是恢复不好，这辈子只能坐轮椅。都是我害了东明呀！为什么出车祸的人不是我？我宁愿出车祸的人是我呀！东明没有生命危险了，就是好的开始，慢慢会康复的。你回去休息，东明这里有我守着呢。我不走，我要等着东明，我要照顾东明。战役，苏南，我们到外面去说。怀小姐，你能在这里等到东明醒来吗？陆伯伯，我会的。谢谢你。陆伯伯不用道谢，我和陆总也是朋友。陆伯伯，当时是怎么回事？伯母怎么说是他害了东明？陆先生把事情经过说了一遍。都是我们的错，要不是我们的追赶，东明就不会开那么快。
也不会有因为刹车不及追尾了减速想停车的大货车。陆伯伯，东明会好起来的。东明主要伤在双腿，医生说的话你们也听到了，他后续的康复需要很长时间。我就是担心东明醒来后，知道自己有很长一段时间要坐轮椅，还要做康复才能恢复正常，他接受不了。别看他大大咧咧，好像万事都能看开一样，其实他是个很脆弱的人。以前他叛逆，导致他奶奶的病情加重离世，10几年了，他都还活在自责当中。他脸上的刀疤一天不除，他就一天走不出自责。现在又出了这样的祸事，我好怕他无法承受。陆伯伯，东明虽然有脆弱的一面，却也很坚强的，他不是那么容易被打倒的，他腿上的伤一定能好起来的。东明喜欢海玲姐的事，我觉得吧，感情的事由着他们自己处理，我们旁人最好不要插手，都是成年人了，年纪也不小了，还处理不好自己的感情问题吗？陆先生看着战印，想说什么的，却又说不出话来。我姐对东明确实是没有其他想法，不过她并不讨厌东明，是把东明当成朋友的。我们知道海玲并不爱东明，只是把东明当成朋友，故而你们伯母才会死拦着东明，因为问题是出在东明身上。等东明康复了，他若是还要追求海玲，我和他妈妈绝对不会阻拦，只要孩子好好的活着，什么都可以接受。陆东明是当天晚上清醒过来的。东明，你醒了，东明醒了，快叫医生过来瞧瞧。东明。陆东明躺着不能动，他费力地看了一圈病房里的人，除了自己的家人，还有他的好友们。人群中还看到了海玲和杨洋。陆叔叔，你会没事的，会好起来的，像我妈妈一样会好起来的。陆东明虚弱地笑了笑，没有说话。医生过来看了看后，没有说其他的，只是建议不用太多人守在病房里，伤者需要好好的休息。现在伤者已经清醒过来，大家可以先回去休息。隔天海玲早早来到医院。海玲，你来了。阿姨，我来看看陆总。妈，赶他走，我不想看到他。东明，这是海玲，是海玲，她来看你了。我知道她是谁，就是海玲，我才不想看到她。要不是因为她，我也不会出车祸。我不想再看到她。东明，这是妈的错，都是妈的错，与海玲无关。你怎么能说出这种混账话来，把过错推到海玲身上？就是因为她，妈才会阻拦我，我才会出车祸，都是她。妈，叫她走，以后都不要让她进来我的病房，我不想看到她。让她走，让她走呀，她不走我就走。东明，你别这样，妈求你别这样。妈，你让她走，让她走。好好好，妈让她走，妈马上让她走。你别激动，千万别激动。海玲，这件事与你无关，是阿姨的错，是我阻拦东明去找你，他才会出车祸的，都是我的错。东明昨晚知道了他的伤情后，整个人都蔫了，我想他是接受不了这样的打击，才会那样对你的，你别放在心上。阿姨，我不会和陆总计较的。海玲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的错，要不是我，东明也不会出车祸，都是我的错呀。海玲，你千万别怪东明呀。陆总现在不想看到我，我以后过来就在外面看看，不会进去刺激陆总的。阿姨，我先走了。过几天，等东明情绪平稳了点儿，你再来看看他，我会让他向你道歉的。海玲走了。妈，以后都不要让他出现在我的面前。还有海童，我也不想见他，他姐妹俩我都不想见到。东明，这件事真不怪海玲，都是妈的错。你要怪要恨就恨妈吧，是妈造成你出车祸的。我不管，总之我以后都不想看到海玲。好好好，你不想见她就不见。东明，你别激动，好好养伤。